蹲厕所时啊，膝盖咔咔响，转脖子时咯噔一下。每次听到这种声音啊，你是不是都会吓得赶紧停住了，生怕关节要散架了？其实啊，关节弹响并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可怕，但也绝对不能掉以轻心。今天就把这个判断小妙招教给大家，再说说不同弹响的应对方法，让你再也不用为关节弹响焦虑。我先给大家上一个核心判断妙招，那就是看关节响的时候有没有伴随疼痛、肿胀或者活动受限的情况。记住这个黄金准则，我们就可以快速区分大部分弹响是不是安全的。先来说一说安全的生理性弹响，这种弹响一般都是清脆的单响声，比如说长时间保持一个姿势后，突然活动一下关节出现嘎嘎响声，而且响完之后啊，不仅不疼，还会觉得关节变轻松了。这是因为我们关节腔就像一个密闭的小房间，里面装着关节液，关节液呢就像润滑油一样保护着关节，还溶解了一些气体。当我们突然活动关节时啊，关节腔里的压力突然发生变化，这些溶解的气体啊就会快速释放出来，从而产生弹响。这就像我们打开碳酸饮料时啊，里面的气体快速跑出来，发出滋的声音一样，完全不用慌张。但是如果病理性弹响，那就没有这么友好了。这种弹响通常是沉闷的响声或者连续的摩擦声，而且大多会伴有明显的疼痛、关节肿胀、关节活动不灵活的情况。比如说蹲起时膝盖不仅会响，还会疼得厉害，同时呢甚至感觉到膝盖发软站不稳。转脖子时候呢，响声完之后呢，脖子会变得僵硬酸痛，同时伴有头晕的症状。出现这种情况就需要我们重视起来了，这很可能是关节软骨磨损、滑膜炎或者韧带松弛等问题的信号。就像机器的齿轮磨损了会发出异响一样，关节内部的零件出了问题也会通过弹响来提醒我们。针对这几种关节弹响的情况，我整理了对应的应对方法，大家可以对照一下自己的情况来处理。如果是生理性弹响，那我们基本不用做特殊的处理，但大家要注意，别为了好玩就故意反复的活动关节来制造弹响，比如没事就转脖子、掰手指，偶尔一次两次没事，但长期反复这样就会持续牵拉关节周围的韧带，就像反复拉扯一根橡皮筋让它变松一样，韧带变松弛了就会增加关节损伤的风险。平时我们只要保持关节的适当活动，避免长时间保持一个姿势不动，让关节液能正常循环润滑关节就可以了。如果是轻微的病理性弹响，也就是偶尔弹响一次，疼痛比较轻微，不会影响日常的活动，那我们首先要做的事就是减少会引发弹响和疼痛的动作。比如膝盖弹响就尽量少做蹲起，少爬楼梯，给膝盖减轻负担。脖子弹响就少长时间的低头看手机，让颈部的肌肉和关节得到休息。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给关节做一些温和的护理，比如说膝盖弹响的话，每天用温毛巾热敷15分钟，热量能够促进关节周围的血液循环，缓解肌肉紧张和轻微的炎症。再搭配做一些直腿抬高的训练，具体做法就是躺着把腿伸直再抬起，保持10秒以后放下，重复10次。这个动作能锻炼大腿肌肉，肌肉变强壮了，就能更好的稳定膝盖，减少关节弹响的可能。如果是脖子弹响，就做一些缓慢的仰头拉伸，放松颈部的肌肉，让紧张的颈部关节得到舒缓。如果是严重的病理弹响，也就是弹响很频繁，疼痛剧烈，已经影响到走路、转头等日常的活动，还伴随着关节的肿胀，同时活动的时候卡顿的情况，大家可就不要犹豫，赶紧去医院检查。医生可能会建议拍 X 光片或者做核磁共振，通过这些检查能够明确是关节软骨磨损还是滑膜炎等问题，然后再根据具体情况针对性的治疗的方案。比如说滑膜炎可能需要进行抗炎的治疗，软骨磨损可能要补充一些软骨的药物，不过这些都需要严格的遵从医嘱，大家千万不要先自己瞎按摩、瞎吃保健品，不然很可能会加重损伤，让小问题变成大麻烦。最后总结一下啊，关节弹响就像关节给我们发的预警信号，不疼的弹响就是关节在伸懒腰，不用在意，但只要弹响伴随疼痛，就说明关节可能需要检修了。我们平时好好爱护关节，才能避免它提前退休，让身体保持灵活自在的状态哦。关注我，学习到更多的关节保护知识，也对弹响不再恐惧。对于关节弹响或者身体的弹响，你科普到了吗？评论区告诉我，说一声谢谢，让我明白你科普到了。